那么又到了打5这个特殊级别了。我们看到这副牌里庄家自己抢亮了梅花，看看张法权应该反无主了。他的副牌牌型还算是不错，尤其是梅花。3张红桃应该选择扣黑桃了，看他这个手里选择扣方块吗？你黑桃实际上黑桃啊没有必要留那么长，因为不大。这时候看看他梅花应该首先发挥，大王去吊住。看来他认为如果那边没有的话，大王就应该在寒江独钓手里头。这是什么牌呀？大王不盖。这样如果送黑桃的话，就有可能垮庄。黑桃 A， 这样我们看看玉飞的，应该才11了，梅花拖拉机开出来了。这样红桃偏3打出来，现在30分，偏3再打再得是70分。方克 A 打垮庄这个牌，我们看到梅花对3跟进，先打了红桃3张。这主要是寒江独钓的红桃垫多了，吃到了他的10分，非常有利啊。这样是70分，方块 A 再一打，应该是垮庄牌或者梅花对3。如果说这个寒江独钓红桃能多留一个10，这个牌还有可能过庄。这就是我们说的方块太长了，红桃它留掉保护的了，因为防守方拿到牌权就是不一样了。这个时候我们看看出梅花，这样的话庄家方应该是全控了，正好80分。方块对3，继续跟进。那么这个时候庄家是全控了。